旷世巨作金谷奇观九七零二零西乡通正白羊史所主墓地白羊圣庙安座大典9月26日台湾标准时间上午9点揭开序幕，来自各界贵宾、冠道总会各位礼监事以及海内外前前代表莅临现场恭迎盛会。主办的一贯道总会首次以中、以南等六种语言全球同步直播，世界各地道亲线上共同见证历史性的这一刻。白羊圣庙一贯道祖师纪念馆的兴建意义非凡，一贯道总会王宝宗理事长表示，白羊圣殿的建构首先教导我们敬老尊贤，长幼有序。第二，从外观来看，可了解到一贯道同胞的道义及丰富的内涵。第三，因为有此圣殿，全球道亲可以回来寻根问祖，各祖先交流日愈密切热络，道武亦会蓬勃发展。图片起飞接杀祖师圣德阳李由祥师现瑞迎宾开场，宝光同正及发一同德迎宾共计1200人，并以善歌展演。一贯新传及天坛祖师赞颂震人心扉的歌曲让我上云天，接着引导其列队先行，各组县领导前人们恭敬齐步登上108街进行起飞接杀仪式。红沙街县老祖师师尊师母金身圣像，随后31位来台开荒地一代前人被圣像依序揭开，栩栩如生的面容仪态令人怀想起前人被筚路蓝缕无畏耕耘，感动在场的每一位前贤。接杀礼成一曲敦煌飞天舞，演出天人同庆共贺达成共同的心愿，最后全体道亲献恭请坛安坐恭迎老母圣驾降临。图片感恩喜舍秋创辉煌，白羊圣庙自1994年起计划兴建，以天坛为形式，全栋内外采用景泰蓝青红镶嵌，打造金谷奇观旷世巨作的经典格局。为缅怀老祖师师尊师母之心愿，金陵山宗教艺术园区汤文万总裁深受前人德行感召，发心献的兴建。1995年9月一贯道总会第二届第15次里监事会议正式接受汤总裁捐建白羊圣庙，于今圣庙安坐。汤总裁致辞表示，首先感谢后学的老板不修习菩萨，因为他老的成全鼓励，才让后学有这个机会为一贯道付出。白羊圣庙酝酿了20余年，期间历经艰苦，后学始终相信不修习菩萨绝对会帮忙后学，最终有今天的安坐。不欠天恩师德渊源源永流长，巍巍天恩耀十方。三，方三七应运大道将祖师奉命渡元皇，白羊圣庙永流芳。发一同德负责群谢金礼表示，今有白羊圣庙圣地彰显师尊师母奉天承运，可大可久永续发展，更促进一贯道各祖先的团结结合，也记载着一贯道弘扬史，建物内外同标可立千年，
将是地球上最有价值的文化资产。而阳圣庙即将在10月17日正式落成启用，盛典将迎来更多的嘉宾与关注，全球道亲都可以透过直播一同庆贺。感谢天恩师德，图片评论已关闭。最新讯息活动盛况，圣哲祠与白羊圣庙影。专区投稿专区，好汤道香道提供者使用自定式范本，建立您的专属独客网站。27963212053042727841。643994451303744